欢迎来到我们的财经成长空间，一个希望能让你变得更富有的地方。今天我们要聊一本非常特别的书，纳克·道格拉斯的《自律的交易者》。这位老兄可是交易心理学界的传奇人物，他的思想影响了整整一代投资者，直到今天依然光芒万丈。咱们直奔主题吧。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奇怪的现象？市面上 90% 的交易者年复一年都在亏钱。他们不是不懂 K 线，他们不是不懂。那问题到底出在哪儿呢？说白了，交易的本质就是一场心理战。其实从头到尾，你都在跟自己的情绪和思维惯性较劲，而绝大多数人都输给了自己。接下来咱们就好好爬一爬这种自我对抗的根源。你会惊讶地发现，那些你从小到大奉为圭臬的世界规则，在交易场上竟然全部失灵。很多交易者亏了好几年，还没弄明白，自己真正的对手根本不是市场，也不是其他交易员，而是我们从小被社会驯化出来的那套思维模式。交易之所以难，就难在我们习惯用一套适用于稳定社会的思维，却用底层的思维错位，才是 90% 的人持续亏损的真正原因。而是你的思维从根上就跟交易逻辑对着干。第一，社会规则在交易里全是无效代码。我们从小被灌输的那些生存逻辑，在市场里几乎全盘失效。社会上坚持不懈就能成功，控制外部环境就能达成目标。这些被验证有效的信念，立马变成了让你亏钱的陷阱。先说说努力与回报这个事儿吧。职场上，深耕专业大概率能升职加薪。生活中，你坚持健身，持续学习，总能看到积极反馈。可是在交易里，努力和收益之间毛线关系都没有。道格拉斯自己就吃过这方面的亏。他曾经疯狂研究各种技术系统，参加所有投资书都买来看了个遍。结果呢，亏掉了房子车子，差点破产。这是为什么？是因为市场的本质是概率游戏，它可不讲究你付出了多少就该得到多少。你越努力的频繁交易，反而越容易被市场的波动收割。过度操作带来的亏损，往往比你错失一个机会更致命。很多交易者每天盯着盘面10几个小时，最后却比那些清仓耐心等待的人亏得更惨。就是因为他们把社会上那套努力就有回报的逻辑，硬生生地搬到了交易里。殊不知，在这里小动反而比多动更难，也更有价值。再说说控制逻辑的错位。社会上，你想达成目标，通常可以通过控制外部环境来实现。想考高分，就控制自己的学习时间，可方扫项目，就控制流程和资源。但市场的核心逻辑是不可控，它可不会因为你分析的精准就顺着你走，不会因为你将去持仓就给你面子。可大部分交易者的本能反应就是想控制市场，要么死多，抱着亏损的仓位，嘴里还念叨着市场错了，我是对的，这本质上就是想让市场按照自己的预期来。这种强烈的控制欲会让你在亏损时拒绝止损，在行情反转时不愿认错，最终被市场狠狠教训。你以为你在跟市场博弈，其实是在跟自己的控制欲较劲，而市场从来不会对你的控制欲让步。还有道德认知的错位。社会上，我们被教育不劳而获是不道德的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。但在交易里，赚钱往往是瞬间的事，它能在几分钟内就带来巨大收益。这在传统认知里，简直就像天上掉馅饼，会让很多人产生心理冲突。道格拉斯发现，有些交易者在快速赚钱后，会下意识地把利润还回去，要么提前平仓，错过大行情，要么冲动开仓，把利润亏掉。就是因为他们潜意识里觉得，这种深层的道德束缚，让他们无法坦然接受市场的馈赠。
最终被自己的认知绑住了手脚。第二，你的心理模式跟市场逻辑天生对立。如果说社会规则是外部的思维陷阱，那我们内在的心理模式就是跟市场逻辑对着干的内在阻力。市场的本质是什么？是不确定、无结构等不停歇的波动。但我们人类的心理本能却在追求确定、有规律、可掌控。这种天生的对立让你在交易中处处碰壁。第一个对立，市场天给你不确定。人类的大脑天生厌恶不确定性，我们喜欢找规律、找答案，总想找到一个必然会涨的信号。但市场的真相是，没有任何一种方法能100%赚钱，所有的交易都是概率事件。道格拉斯在书中举了一个例子，很多交易者沉迷于研究各种指标组合，试图找到一个必胜信号，但最终却发现，无论多么复杂的系统都有亏损的时候。为什么？因为市场的波动是所有交易者集体行为的结果，而人的行为充满了变数，根本没有永恒的规律。你越执着于确定性，就越容易在市场变化时陷入迷茫。当你坚信的信号失效时，你不是止损离场，而是怀疑自己的分析，或者找各种理由说服自己市场会回头，最终越亏越多。第二个对立，你害怕亏损，市场偏要告诉你，优秀的交易者都明白一个道理，长期来看，亏损的交易笔数往往比盈利的还要多，但我们的心理本能却把亏损等同于失败，把犯错当成耻辱。这种恐惧会让你在交易中陷入两个极端，要么不敢太仓，要么持仓时过度紧张，盈利一点点就赶紧平仓，而亏损时却死扛不放。很多交易者因为追求确定盈利，在行情启动前提前离场，白白错过了大机会。也有人因为不甘心亏损，抱着亏损的仓位不放，这种害怕亏损的心理会让你在交易中本末倒置。你关注的不再是市场的走势，而是自己的账户盈亏，从而失去客观判断的能力。第三个对立，你喜欢找理由。社会上做任何事都需要理由，工作要有目标，就连犯错都要知道为什么。但市场里理由毫无意义，价格上涨不需要合理的利好，价格下跌也不需要明确的利空。只要有足够多的交易者愿意买或卖，价格就会波动。很多交易者亏损后，总喜欢找各种理由，是消息不准，是大盘拖累，唯独不愿承认自己的决策错了。道格拉斯在书中讽刺这种行为，交易者们找到的行动理由，其实和市场行为无关，大部分事后找到的理由，要么是用来解释自己为何没交易。这种找理由的心理会让你无法从亏损中吸取教训，反而陷入归因于外部的循环，永远无害成长。第三，思维错位的核心，用社会的生存模式应对交易的生存模式。社会的生存模式是稳定、有规则、不可预测。这两种模式的根本差异，导致你的思维从一开始就站在了市场的对立面。社会里，我们习惯了被约束，法律道德规则告诉我们该做什么，不该做什么，这种约束让我们有安全感。但交易里，你拥有完全的自由，可以随时开仓，随时平仓，交易任何品种，投入任何资金，没有任何人会约束你。这习惯了被规则保护的人来说，反而成了灾难。道格拉斯发现，大部分交易者在没有约束的环境中会变得毫无纪律，要么冲动开仓，要么恐惧平仓，最终被自己的情绪牵着走。就像书中描述的那些场内交易者，有些人在开盘后1-2个小时内就能赶快就把利润回吐了，因为他们没有自己的规则，完全被市场的波动和自己的情绪控制。更关键的是，社会里的成功可以复制，
你可以照搬别人的学习方法，考上好学校，可以借鉴别人的工作经验，但你永远无法照搬别人的交易方法赚钱。因为交易的核心是心理控制，而每个人的心理模式、情绪反应、风险承受能力都不同。道格拉斯在书中强调，自律、情绪控制和顺势而为的思维都和心理有关，跟技术交易系统则都没有关系。很多交易者盲目跟风高手的方法，却忽略了高手背后的心理修炼，结果只能是画虎不成反类犬。这种思维错位，让你在交易中始终处于被动。你用过去的经验判断现在的市场，用社会的规则应的交易的混沌，用自己的情绪背抗市场的波动。你以为自己在做交易，其实也是在和自己的思维较劲，而市场只是一个放大器，把你的思维漏洞无限放大，最终体现在账户的亏损上。首先要承认一个事实，你过去坚信的很多东西在交易里是无效的，而是一场彻底的思维革命。而这场革命的第一步，就是认清市场的本质。它不是你熟悉的社会，不是你能控制的机器，而是一个充满不确定性，需要你主动适应的混沌系统。接下来，咱们就来拆解市场的5个残酷真相，看看它到底和我们熟悉的世界有多么不同，以及我们该如何调整自己的思维去适应它。我们总爱用生活的逻辑套用到市场上，坚持就该能翻盘，找对理由就能做对交易，但市场的本质是混沌的，无拘无束的。这5个残酷真相，就是要撕碎你对市场的所有美好想象，让你直面它最真实的模样。只有先认清本质，你才有资格谈赚钱。真相一，市场永远是对的，错的从来是你的执念。很多交易者亏损后最爱说的一句话就是，市场错了，主力在操纵。但市场最残酷的公平之处就在于，它从来不会错，它只是用价格而不是反映所有交易者的集体共识，是这一刻所有想买的交易者达成的价值认同。有人愿意以这个价格买，有人愿意以这个价格卖，他们的成交就构成了市场。这个过程没有对错，只有结果。你觉得价格应该涨不该跌，就像书中说的，除非你有足够的财力消化所有对手盘，把价格拉到你认可的价位，否则你的想法、分析、期望都一文不值。不是市场故意跟你作对，而是大部分交易者都看空，愿意在更低价位卖出。价格突破阻力位，也不是市场不讲道理，而是买盘的力量远超卖盘。道格拉斯自己就吃过执念的亏，他曾经坚信某笔交易肯定能回本，抱着亏损的仓位死扛，直到最后亏掉房子、车子，才明白市场不会为你的执念买单。那些死多头或死空头的交易者，只会固执于自己的预期，却忽视了市场的真实走势，最终只会被市场狠狠教训。记住，市场的涨跌从来不需要向你解释，它只是在呈现事实。你要做的不是争论市场对错，而是放下执念，跟着它的节奏走。它涨你就顺势看多，它跌你就顺势看空，它横盘你就耐心等待。接受市场永远是对的，是你走进盈利的第一步。真相二，赚钱和亏钱的可能性都是无限的。无限从来不是福利。市场和赌博最大的区别是什么？赌博有明确的输赢上限，你下注100块，交易最多是固定赔率，但市场里任何一笔交易的盈利和亏损都没有边界。这种无限性看似是机会，实则是吞噬财富的陷阱。从心理上，无限的盈利会让你产生一夜暴富的幻想，你会觉得这波行情能让我财务自由，抱着盈利的仓位不肯平仓，最后把利润回吐甚至亏损。你会不自觉地筛选支持自己信念的信息，哪怕市场已经反转，你还沉浸在赚大钱的梦里。
道格拉斯就曾因为这种幻想，在大行情发动前提前出场，白白错过了25万美元的利润。后来又因为想赚回更多，陷入过度交易的泥潭，会让你在亏损时产生再等等就能回本的侥幸。市场可以沿着对你不利的方向一直走，你越等亏损越大，直到最后被迫平仓时才发现亏损早已超出预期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侥幸会让你放弃止损。你觉得市场总会回头，但市场从来没有应该回头的义务，它可以一直跌，直到你爆仓。破解这种无限性陷阱的关键是给交易加上枷锁，提前定义每笔交易的最大亏损，到点就止损，提前设定盈利目标，达到就兑现，不贪多。记住，市场的无限性不是让你追求赚多少，而是让你控制亏多少。真相3，价格永远在波动，没有标准答案，只有你的承受度。市场的波动从不停止，理论上的波动也在继续。第二天的开盘价可能和前一天的收盘价天差地别。这种永不停歇的波动会让两个核心问题变得无解：赚多少才算够，亏多少才该停。人性的贪婪会让你在盈利时永远不满足。你赚了5个点，想赚10个点，又想赚20个点，觉得市场还在涨，但波动的本质是不确定的。你永远不知道下一秒价格会转向还是继续。过度贪婪只会让你把到手的利润还给市场，会让你在亏损时不愿面对。平仓就意味着承认我错了，这种心理上的痛苦让很多交易者抱着亏损的仓位死扛。真价格不会因为你的坚持就回头，它只会继续波动，直到你的亏损超出承受范围。更关键的是，赚多少亏多少的答案从来不在市场里，而在你心里。你的金钱观、风险承受力、安全感都会影响你的判断。昨天觉得赚3个点就够，这笔钱你亏得起就敢持仓，亏不起就会紧张焦虑。这就是为什么成功交易者都强调只用你亏得起的钱去交易。闲钱交易能让你摆脱个人情绪的干扰，客观看待波动。赚多少亏多少的答案不在市场里，而在你的风险承受度里。只用亏得起的钱交易，放弃寻找完美卖点、完美买点的执念，才能在波动中存活。真相4，市场是没有结构的环境，没有固定规则，只有自己定的规矩。社会里的一切都有结构，上班有考勤，做事有流程，犯错有惩罚。这种结构让我们有安全感，但市场就像一条没有源头、没有尽头的河流。你跳进之后，它随时可能改变方向，上一秒向北流，下一秒就向南流，没有任何固定规则。这种无结构的环境最考验交易者的自律和责任感，因为没有外部规则约束你，所有的规则都要自己定。什么时候进场，什么时候出场，止损多少。但大部分交易者都害怕这种无约束的自由，他们不愿自己制定规则，更不愿为结果负责，于是陷入盲目跟随的羊群心理。很多场内交易者根本不知道自己该怎么交易，铁人说可以才敢动手。他们跟着大众行动，赚钱了就觉得自己厉害，亏钱了就责怪市场不按常理出牌。还有些交易者甚至不愿记录自己的进仓位，收盘后才焦虑地计算。亏损了就找各种借口，运气不好，领带没选对。路上闯红灯了，就是不愿承认自己没有规则，没有责任意识。更可怕的是，无结构的环境会让你陷入随机赚钱的误区。你赚了一笔，不知道为什么赚，觉得赚钱全靠运气。只有自己制定规则，严格遵守，才能把赚钱变成可复制的概率事件。市场是流动的，你不能指望它按你的规则来，只能自己创造结构，用规则约束自己的行为，这才是无结构环境中的生存之道。真相5，市场中理由并不重要，
行为和结果才是一切。很多交易者做交易的逻辑是找一堆理由，基本面利好，技术面突破，消息面支持。但市场的残酷之处在于，理由再多再充分，也改变不了价格波动的结果。而真正决定你盈亏的，从来不是理由，而是你的行为。大部分交易者都是冲动交易，事后找理由，看到价格涨了就说我早知道会涨，亏了就说消息不准，主力骗钱。但这些事后的理由，除了缓解你犯错的痛苦，就像书中说的，成功的交易者从来不会公开自己的交易理由，他们知道理由不重要，但没有信心的交易者才喜欢分享思路，只为得到别人的认可。市场的涨跌本质上是交易者集体行为的结果，和你找到的理由无关。有人觉得估值太低，该涨就买入，有人觉得涨到位了，他们的成交决定了价格，而不是某个理由决定了价格。你纠结于为什么涨，为什么跌，不如关注谁在买谁在卖。买盘比卖盘强，卖盘比买盘强，价格就跌，这才是最直接的现实。还有些交易者会为没交易找理由，但没敢买，我知道该止损，但觉得还能扛。这些理由本质上是恐惧在作祟，让你错过了机会或放大了亏损。记住，市场不会因为你有合理的理由就对你网开一面，是及时止损，还是死扛亏损，是顺势进场，放弃对理由的执念，聚焦于可执行的行为，你才能离盈利更近。本质上都在告诉我们一个核心，市场是不可控的，混沌的，只看结果的，你无法控制它的涨跌，无法预测它的走势，无法要求它按你的逻辑来。很多交易者之所以亏损，就是因为他们总想用生活的逻辑改造市场，却不愿改变自己。而当你接受了这些真相，就会发现真正阻碍你赚钱的，从来不是市场的复杂，而是你自己的心理。是恐惧让你不敢执行，是贪婪让你忽视风险，是执念让你不愿认错，是侥幸让你逃避止损。接下来咱们就来向内拆解，看看你的心理是如何成为交易路上最大的敌人，以及该如何打破这些心理障碍。搞懂了市场的残酷真相，你可能会觉得只要跟着市场走就行了，但现实是，很多交易者明明看透了行情，却还是亏得一塌糊涂。问题不在市场，不在你自己，你的心理才是交易路上最隐蔽且顽固的敌人。市场只是一面镜子，只会把你的心理缺陷无限放大，最终让你亲手毁掉自己的交易。这部分我们就把这个内心敌人拆解开，看看他到底是怎么让你亏钱的。第一，让你看见的都是陷阱。恐惧是交易者的头号天敌，它不是简单的害怕亏钱，而是会像一副有色滤镜，扭曲你对市场的认知，让你主动放弃机会，甚至制造亏损。道格拉斯在破产后才恍然大悟，就越是想回避亏损，就越会创造亏损。这句话道破了恐惧的本质，它不是保护你，而是推着你往坑里跳。恐惧会通过3种方式摧毁你的交易。第一种恐惧，亏损，屏蔽机会。你害怕亏到本金，就会对市场的任何波动都过度敏感，价格稍微回调就慌着平仓，明明是正常的震荡，却当成趋势反转。而当真正的机会出现时，你又会因为它这次还是亏而犹豫不前。书中提到一个典型现象，很多交易者在连续亏损后会变得不敢开仓，哪怕市场出现了最明确的信号，也会告诉自己再等等，确认一下，结果就是眼睁睁错过行情。这就是恐惧在起作用，它让你把注意力全放在避免痛苦上，而不是寻找机会上。你的眼睛只能看到风险，看不到利润。第二种恐惧，犯错，它会让你拒绝认错，死扛亏损。
尤其是在交易中。认错意味着真金白银的亏损，它意味着自尊受挫，于是很多交易者会陷入我是对的，市场错了的执念。明明仓位已经亏损，却抱着市场迟早会回吐的幻想死扛，直到亏损超出承受范围被迫平仓。这本质上是害怕承认自己的判断失误，结果却让小亏损变成了毁灭性的大亏。第三种恐惧，错过，它会让你冲动进场，盲目跟风。除了害怕亏钱，很多人更害怕错过赚钱的机会。看到别人赚钱就焦虑，担心自己被市场抛弃，于是在没有任何计划的情况下冲动开仓。这种情绪会让你放弃自己的交易规则，跟着大众盲目跟风，最终在行情反转时被套在山顶。书中描述的场内交易者就是这种恐惧的体现，它们不是基于市场分析，而是基于怕错过的心理，结果往往是追涨杀跌，反复被市场收割。更可怕的是，恐惧会形成恶性循环，一次亏损带来恐惧，导致你操作变形，又带来新的亏损，进一步加深恐惧，直到你彻底失去被交易的信心。而打破这个循环的关键不是变得更勇敢，而是认清一个事实，恐惧源于你的控制欲和确定性渴望。你想控制市场走势，想追求100%的赚钱机会，而市场的本质是不确定的，这种矛盾才是恐惧的根源。第二信念，那些正确的废话正在让你持续亏损。你从小到大坚信的很多真理，这些信念就像无形的枷锁，把你的思维框死，让你无法适应市场的逻辑。大部分交易者的问题不是缺少技术，而是被错误的信念挡住了手脚。我们来拆解几个最致命的有毒信念。第一个，努力就有回报。这是社会灌输给我们的核心信念，职场上熬时间能升职，但交易里努力和回报没有半毛钱关系。道格拉斯自己就曾疯狂努力，参加所有研讨会，每天盯盘10几个小时，结果却亏得一塌糊涂。因为市场是概率游戏，不是付出多少就该得到多少。你越努力的频繁交易，试图抓住每个机会，反而越容易被波动收割。很多交易者每天记录无数数据，分析无数指标，以为这样就能赚钱，却不知道少动比多动更难，也更有价值。交易中的努力不是体力上的付出，而是心理上的自律，管住自己的手，遵守自己的规则。第二个，亏损就是失败。在生活中，亏损犯错往往意味着做得不好。优秀的交易者都明白，长期来看，亏损的交易笔数往往比盈利的还要多。但很多人把亏损和失败划等号，把赚钱和正确绑在一起，结果就是盈利时沾沾自喜，觉得自己很厉害，亏损时自我否定。这种信念会让你在亏损时产生羞耻感。为了回避这种羞耻感，你会拒绝止损，死扛仓位，甚至报复性交易，最终把小亏变成大亏。优秀的交易者会把亏损当成交易成本，而不是自我否定的理由。接受亏损才能长期赚钱。第三个，不劳而获是不道德的。社会告诉我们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，这种道德观，当很多交易者在快速赚钱时产生心理冲突。比如一笔交易几分钟就赚了几千块，你会下意识地觉得这么轻松赚钱不道德，然后要么提前平仓错过大行情，要么冲动开仓把利润亏回去。你在潜意识里想把利润还回去，以缓解内心的道德焦虑。道格拉斯发现，很多交易者之所以守不住利润，就是因为这种深层的道德束缚。他们无法坦然接受市场的馈赠，总觉得赚钱必须辛苦，结果被自己的道德观绑住了手脚。第四个，我能控制市场。这是最顽固的一个信念。你觉得自己分析的足够精准，
市场就应该按照你的预期走。当市场不按常理出牌时，你会认为市场错了，主力在操纵。但市场的真相是你永远无法控制它，不会因为你的分析而改变方式而停止下跌，更不会因为你的坚持而给你面子。那些死多或死空的交易者，本质上就是想控制市场，把我是对的看得比赚钱还重要，最终只会被市场狠狠教训。是因为他们已经融入你的潜意识，你甚至意识不到他们在起作用。你以为自己在理性交易，其实只是在按照这些信念做事，而市场根本不吃这一套。当我信念枷锁的第一步是学会质疑。当你因为努力没回报而沮丧，因为亏损而自责时，问问自己，这个信念真的适用于交易吗？第三，记忆与联想，你的过去正在拖累你的现在。你过去的交易经历，尤其是痛苦的经历，会像幽灵一样跟着你。道格拉斯在书中解释，记忆和联想会形成条件反射，让你在相似的市场环境中自动做出和过去一样的反应，哪怕这个反应是错的。记忆的影响主要体现在两个方面，一方面，痛苦记忆会形成回避型反射。如果你曾经在某类品种、某个行情中亏过大钱，那种痛苦的情绪会被牢牢记住。下次再遇到类似的情况，你会自动产生恐惧。哪怕市场已经出现了明确的赚钱信号，你也会下意识地回避。比如，你曾经在大盘跳水时没及时止损，亏了很多，你就会慌着平仓，哪怕只是正常的回调，结果错过了反弹行情。这种反射会让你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，失去很多本可以赚钱的机会。另一方面，我们的大脑会自动把相似的信息联系起来，但很多联系其实是毫无逻辑的。比如你曾经在周一亏过钱，就会觉得周一交易必亏。你曾经因为听了某个消息而被套，就会觉得所有消息都是陷阱。更可怕的是，你会把偶然的结果当成必然的规律。一次侥幸赚钱的交易会让你觉得这种方法一定有效，然后反复使用，直到亏损为止。一次意外亏损的交易会让你否定整个交易系统，放弃原本正确的方法。书中举了一个很形象的例子，一个小孩被狗咬伤后，会把所有的狗都和痛苦联系起来，哪怕是友好的小狗，他也会害怕。交易者也是一样，一次亏损了市场环境和亏损联系起来，从而产生不必要的恐惧。这种联想会让你无法客观看待市场，你看到的不是当下的行情，而是过去的痛苦记忆。更关键的是，这些记忆和联想都是无意识的。你以为自己在理性分析，其实只是在被过去的经历牵着走。比如，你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不敢在震荡行情中开仓，直到你回忆起曾经在震荡中反复被止损的经历，才明白是过去的痛苦在起作用。不是忘记过去，而是学会客观看待过去，把每一次经历都当成学习的素材，而不是恐惧的来源。第四，自我评估，你的内心估值决定了你的收益上限。很多交易者都有一个困惑，为什么我明明能判懂行情，却总是赚一点就跑？为什么我已经掌握了赚钱的方法？答案很简单，你的自我评估决定了你的收益上限。道格拉斯在书中给出一个震撼的结论，永远和你对自己的评价一致。你认为自己配赚多少钱，你就能赚到多少钱。自我评估的影响主要体现在两个方面。第一个，自我接受不决定你的执行力。如果你不能接受自己会犯错，会亏损，你就无法在交易中做到果断。比如，你明明知道该止损，但因为接受不了自己犯错，就会犹豫不前。你明明知道该持有仓位，但因为接受不了自己赚太多，就会提前平仓。书中那个场内交易者的例子很典型，他制定了交易计划，
却因为害怕价格继续下跌，不敢在支撑点买入，等到价格上涨后才追进去，又因为害怕盈利回吐，结果每次都少赚很多。看的问题本质上是不能接受自己可能犯错，可能错过机会。这种低自我接受度让他无法执行计划，最终限制了自己的收益。第二个，自我认同度决定你的持仓能力。如果你内心深处觉得自己不配赚大钱，你就会在盈利的时候下意识地把钱还回去。比如你赚了一笔不小的利润，就会变得焦虑，然后要么冲动开仓亏掉利润，要么提前平仓错过大行情。道格拉斯提到了一个交易者案例，他在反转仓位后，因为同事的一句建议就平仓了，结果错过15个基点的利润。表面上看是他容易受别人影响，本质上是他的自我认同度不够，他不相信自己配赚这笔钱，所以才会被别人的观点轻易动摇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自我评估往往是无意识的。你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总是赚一点就跑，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不敢重仓，才发现是你内心的不配得感在起作用。比如你从小被教育要谦虚，不要贪心，这种教育让你在赚钱时产生负罪感，觉得赚太多是贪心，结果就会主动放弃利润。自我评估的核心是自我接受，接受自己会亏损，接受自己值得赚大钱。当你真正接受自己时，你才不会因为盈利而焦虑，不会因为亏损而自责，才能在交易中做到从容果断，让利润自然增长。你的心理敌人其实都是你自己的老朋友，恐惧是你对不确定性的本能反应，信念是社会灌输给你的生存逻辑，敬意是你过去经历的沉淀，自我评估是你对自己的深层认知。他们不是天生的敌人，只是在交易这个特殊的环境中，他们的作用被完全反转了。曾经保护你的心理机制，现在变成了阻碍你赚钱的枷锁。而认清这些敌人，不是为了学会和他们共处。你无法消除恐惧，但可以学会不被恐惧控制。你无法抛弃所有旧信念，但可以学会质疑他们。你无法忘记过去的记忆，但可以学会客观看待他们。你无法立刻提高自我评估，但可以学会慢慢接受自己。接下来，我们就进入最关键的部分，如何针对性地破解这些心理障碍，把内心的敌人变成盟友。我们会给出一套可落地的方法，从建立规则到调整心态，从执行交易到管理利润，让你一步步掌握自律的核心技术，真正成为自己交易的主人。搞懂了市场真相，拆穿了心理陷阱，最终要落到执行上。交易的残酷在于 90% 的人停留在知道，只有 10% 的人能做到落地。这7步不是空泛的理论，而是道格拉斯从破产到稳定盈利的实战总结。它是打通认知和行动的闭环，没有废话，照做就能推进，不做永远停留在原地。第一步，换焦点，从盯着赚钱到盯着学本事。大部分交易者的核心误区是把赚钱当成目标，结果被账户盈亏牵着鼻子走，赚了就飘，亏了就慌，最终陷入冲动交易、亏损报复性交易的死循环。道格拉斯在亏掉房子车子后才明白，赚钱是本事到位后的副产品。盯着学本事，钱自然会来。首先，你要把交易当成付费学习，而不是赌博赚钱，单独花出一笔学费钱，既学不到东西，又会亏光本金。其次，重新定义交易结果，赚钱不是成功，学到东西才是。亏损不是失败，没总结经验才是。比如你按规则止损啦，哪怕亏了钱也是成功，因为你执行了纪律。你靠运气赚了钱，但违背了自己的交易计划也是失败，因为你没守住原则，下次大概率会亏回去。最后，放弃抓住所有机会的执念。
市场永远在波动，机会永远有，错过一个还有下一个，只需要抓住自己能看懂、能执行的机会。道格拉斯见过太多交易者因为害怕错失机会而冲动进场，结果亏得比赚得多。记住，你能抓住的机会才是你的机会，抓不住的本质上是你能力没到位。不如补本事。第二步，处理亏损，提前定义，立即止损。亏损是交易的必然成本，就像做生意要付房租、水电，区别只在于高手会控制亏损的金额，新手会放任亏损的蔓延。道格拉斯强调，成功交易者和失败者的核心区别不是赚得多，而是亏得有章法。第一，交易前必须提前定义亏损。进场前先想清楚这笔交易的风险在哪里，到哪个价位就说明我判断错了。比如你在10元买一只股票，提前设定9元止损，这个价位就是你承认判断失误的底线，一旦触及，毫不犹豫离场，不要等亏损扩大了才想再等等。市场不会因为你的期望而反转，只会让你亏得更多。第二，止损不是认输，是保住本金，有着下次再战。很多人把止损当成失败，其实是把本金或面子搞反了。道格拉斯自己爆仓2次才明白，止损是交易的核心技术，它能让你在一次错误周只亏 5%， 而不是亏光 50%。 只要本金还在，一旦本金没了，再对的判断也没用。第三，接受止损后市场又反转的情况。很多人止损后看到市场又涨回来了，就懊悔不该止损，下次就不愿止损了。止损是基于当时的市场信号做的正确决策，试想后续反转是新的机会，你可以在反转后重新进场，但不能因为后续的反转否定止损的必要性。就像开车遇到红灯要停，不能因为后来绿灯亮了就说当初不该停。第三步，成为专业人士，聚焦一个市场模式，拒绝贪多求全。很多交易者的通病是什么都想做，今天做股票，明天做期货，后天做外汇，既想抓震荡区间，就想做趋势突破，结果精力分散，每个模式都一知半解，最终被市场收割。道格拉斯强调交易的专业性，不是你懂多少，而是你精通多少。首先选择一个你能看懂、能执行的市场模式，不用复杂，越简单越好。比如只做震荡区间的低买高卖，或者只做趋势突破后的追涨杀跌。你要把这个模式的细节摸透，它出现的信号是什么？止损点怎么设？盈利目标在哪里？什么情况下模式会失效？其次，放弃所有其他机会。你会发现很多看似诱人的机会，但只要不符合你的模式，就坚决不碰。比如你专注做震荡区间，当市场出现趋势突破时，哪怕别人都在赚钱，你也要忍住。是对自己没信心，想靠多机会掩盖能力不足。道格拉斯见过很多场内交易者，只做2个基点的短线差价，却能稳定盈利，就是因为他们把这个模式练到了极致。最后，用小资金打磨技术，在你稳定盈利之前，不要加大仓位。比如你聚焦震荡区间，连续3个月能稳定赚钱，再慢慢加到2手3手。这个过程是为了让模式内化，当市场信号出现时，你不用思考就能自动执行，而不是被情绪左右。第4步，完美执行，让交易系统成为你的肌肉记忆。很多交易者有很好的交易系统，模拟测试时赚钱如流水，但实战时却赚不到钱。道格拉斯说，再好的系统不执行也是废纸，再简单的系统只要执行到位也能赚钱。首先，选择一个简单的交易系统，不要自己开发，新手可以直接用现成的基础系统，比如5日均线突破20日均线买入
跌破卖出。不用纠结系统是否完美，执行的关键是一致性。陶格拉斯建议初期不要自己设计系统，因为你会不自觉地为了赚钱而修改规则，失去一致性。其次，用清仓加长期训练执行力，拿你的学费钱的20%来做练习，严格按照稀土信号交易，让买就买，让卖就卖，包括止损。哪怕系统连续给出3次亏损信号也要执行，这是概率的必然。这个练习的目的不是赚钱，是让你克服质疑系统的情绪阻力，形成信号出现立即执行的肌肉记忆。最后，接受系统也会出错，没有100%赚钱的系统，优秀的系统只是长期胜率高于亏损。比如你的系统胜率是60%，你为着每10笔交易有4笔会亏，你要做的是接受这4笔亏损，赚那6笔的钱，而不是因为4笔亏损就放弃系统。很多人执行不好，就是因为期待系统每次都对，一旦出错就质疑系统，结果破坏了一致性。第5步，用概率思考，放弃必须对，追求大概率对。交易的本质是概率游戏，高手不是每次都对，而是通过抓住大概率机会，控制小概率风险赚钱。很多交易者的痛苦源于把交易当成证明自己正确，而不是追求大概率盈利。首先，承认你无法预测市场，只能判断该笔交易一定赚，但可以判断这笔交易赚钱的概率是 70%， 亏损的概率是 30%。 比如价格突破长期阻力位，赚钱的概率更高，在震荡区间中间进场赚钱的概率更低。你要做的是多做大概率事件，少做小概率事件，而不是追求每次都对。其次，关注大众行为，市场是所有交易者的集体行为，大概率机会往往来自大众的错误。比如大众都害怕亏损而卖出，导致价格低估，这就是买入的大概率机会。大众都贪婪追涨，导致价格大概率机会。顺势而为的本质是跟随大概率的大众行为，而不是对抗它。最后，提前下单，避免情绪化决策。当你判断出大概率机会时，提前设定条件单。很多人看到机会时会被会不会跌，要不要再等等的情绪困住，结果错过机会。提前下单能让你用规则代替情绪，抓住大概率。第6步，保持客观，像旁观者一样看自己的仓位。客观是交易者的核心能力，也是最难做到的。持仓时，你很容易把兴旺当成事实，把亏损当成暂时的，从而回避关键信息。道格拉斯说，客观的交易者能看到市场的所有可能性，主观的交易者只能看到自己想看到的。首先，持仓时想象自己是空仓的，你要问自己，如果我现在没持仓，看到当前的市场走势，我会买吗？比如你持有一只盈利的股票，将继续持有，这时假设自己空仓，看到当前价格和走势，你还会买入吗？如果答案是否定的，就说明你是在贪多，而不是客观判断，应该平仓。其次，关注市场结构，而不是账户盈亏。很多人持仓时眼睛盯着账户金额的变化，断了就想赶紧回本，结果忽略了市场的实际走势。客观的交易者关注的是支撑位、阻力位、趋势方向这些结构变化，结构没变就持有，就平仓。账户盈亏只是结果，不是决策依据。最后，接受所有可能性，不排斥相反信息。市场可以涨，不能只期待一种走势。比如你做多也要关注什么信号说明多头失效，你做空也要关注什么信号说明空头结束。不要因为自己持仓就屏蔽相反的信息，回避信息不会让风险消失，只会让你在风险来临时毫无准备。第7步，监督自己，当情绪冒头时立即刹车。
是及时发现自己在失控。很多交易者觉得自律很难，其实是没学会自我监督，观察自己的思维和行为。一旦发现情绪冒头，就立即刹车。首先，交易时不断问自己3个问题：我现在是根据信号交易还是情绪交易？如果市场走势和我想的不一样，我现在关注的是市场还是账户金额？这3个问题能帮你快速拉回理性，避免陷入幻想。其次，设定情绪止损点。除了价格止损，还要设定情绪止损。当你开始焦虑、愤怒、贪婪时，不管价格如何，都先平仓冷静。比如你因为亏损而想报复市场，你因为盈利而飘想加大仓位，立即平仓。情绪失控时，任何决策都是错的，不如先离场。最后，接受自己会犯错，不追求完美。没有交易者能做到100%客观，100%执行。你会偶尔冲动进场，会偶尔忘记止损，这很正常。关键是当你发现自己犯错时，不要自责，要立即纠正，总结经验。自责会让你陷入消极情绪。道格拉斯说，成功的交易者不是不犯错，而是犯错后能快速止损，快速调整，不让错误蔓延。这7步不是一次性完成的，而是一个循环提升的过程。你换了焦点，可能在执行系统时又会情绪化。你学会了概率思维，可能在监督自己时又会忽略信号。交易的本质是自我进化的过程，每一次执行都是在打磨你的心理，每一次总结都是在提升你的认知。当这7步变成你的本能，不用刻意思考就能按规则交易，不用刻意监督就能保持客观，你就从知道真正走到了做到，甚至做好。从来不是猜准行情，而是你赚到的每一分钱，都是你对自己认知、自信与自律的真实打分。你的自我评估就是你收益的隐形天花板。高手之所以能守住大行情，控制小亏损，他们打心底相信自己配得上赚钱。他们接受自己会犯错，不因亏损否定自己，不被他人观点轻易动摇。而很多交易者赚一点就跑，亏了却死扛，本质是自我评估不足，潜意识里觉得自己不配赚大钱，所以提前止盈，又无法接受自己会犯错，所以死扛亏损。你对自己的接纳度越高，越能执行规则，你对自己的信任度越强，交易到最后拼的不是技术多复杂，而是你是否真的认可自己的判断，接纳自己的不完美。当你不再纠结市场会不会让我赚钱，转而专注我是否能做好自己该做的，当自我评估从我可能不行变成我值得盈利，市场自然会给你应有的回报。交易的本质就是一场自我认知的变现。好了，这本书就聊到这里，希望对你有启发。恭喜你又看完了一本书。